所以你说的一辈子，是赢了才有一辈子，输了就没有。你是我的软肋，我不想让你受到一丁点的伤害。我不想当你的软肋，我要当你的盔甲。傻瓜。说好了一辈子，一天都不会少，啊！谭司令这个人吧，我也说不上他哪里好，但是有他在，我心里总是特别踏实。我愿意为他挡住所有的黑暗。我喜欢他。我也不知道他喜不喜欢我。我心里早就认定你了。那我们现在就是那种关系啦。宣誓一下所有权了。那等我们以后结婚了，我们每一年都照全家福，好不好？好啊，让我们这一辈子每时每刻都把它记录下来。长得还挺好看。我也这么觉得。自恋。我是吴司令的外甥，这位是我的妻子。你要我一个未出阁的大姑娘陪你演这种戏吗？我脸皮也没有那么厚啊。我们夫妻同心，其利断金。你又消遣我。我对你只耍流氓，从不赖账。怎么了，脸红啊？不会是看上我了？少油嘴滑舌。婉清小姐，今天怎么穿着睡衣就出来了？那也比某些人穿得跟仪仗队一样强。这孤男寡女荒郊野岭的，关我什么事儿？猜一下。我来。什么味道这么冲？一股醋味。我们再喝一杯好不好？你喝多了，你先看清楚我是谁。笨蛋，你现在就去找你的光耀哥哥，别连累老子清白，赶紧走。走就走。我是最年轻的上海王，包给上帅出任上海司令。现在的穆家我说了算，从今以后你就是我的人。上海是我徐家的地盘，你想坐稳这个位子交去。这上海啊，马上就要变天了，让大家过上太平的日子，我这个司令责无旁贷。一个有了枪杆子，一个有了钱袋子，此人不除，我们永无宁日。你想借我裴某的手扳倒徐伯君，这徐伯君不也是您最大的威胁吗？就凭你一个上海司令的身份，你做不到的。谭玄林，你这是找死。烟花虽美，也只耀眼这一刻。你们中国人
在中国自己的土地上，却偏偏要低人一等啊。也许他远离我才是安全的。从小到大，我想做的事，我想保护的人，从来都是事与愿违。这个世道，让我们每个人都裹挟其中，没有一个人能独善其身。是我搅动的这场战争，保重，而承担后果的却是他们。那你有没有想过，你想要的到底是什么？